大家好，我是熊爸爸，熊妈妈在那里。然后今天我们在我们家的地下室的utility room 给大家录制一期如何自己 DIY 来维修铜制的管线，因为我们新买的这个房子是建造于1988年左右，所以还是有一定年代的。当时的房子大多数用的是铜制的plumbing pipe， 就是供水管。你可以看到这里上面有很厚的保温层，因为冬天比较冷的话，他们会把它给遮起来。但是在这个位置可以看到，从这边主水表进来之后，这根就是铜管了。你可以看到在转角的地方，用比较传统的工艺，或者说正确的工艺的话，是用焊锡把它两端都封住，这个叫 soldered joint。我们再往前的话，这根管线会连到我们家的热水器上，那个很大的就是有 tank 的 water heater。你们可以看到那边有冷水和热水接出来，还连了一根 PEX 的管子。现在的问题出现在这边，大家移步到这里。前两天我在这里洗衣服的时候，发现有这种水滴的痕迹，所以我就想 investigate 一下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，所以我往上看，然后呢就看到了这根管线，这根是热水管，这根是从water heater 出来以后的热水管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让大家看一下。可以看到这里面还已经有积累了一定的水量，它顺着我的手臂都已经流下来了。然后灰还是比较重的，因为上面有一层灰。我现在想把这个保温层全部打开。我们现在已经把这段绝缘材料拆下来了。这个是主要是冬天的时候给水管保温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得非常清楚。这段管线虽然它的底部都有一些腐蚀铜锈 corrosion 在这里，但是明显是这个地方现在在漏水，对不对？这块已经比较明显了。对，如果我们将它擦干一下，看看它过一会儿还会不会有水从这里渗出来。如果有的话，就说明就是这个地方。现在我们稍微只是过了短短的几十秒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又已经开始漏水了、渗水了，所以就是明显确实是这块不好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想办法来做一个 DIY 的 repair。虽然不会像真正的水管工一样用很高级的焊接技术，但是我们可以用一些 homeowner 平时可以用到的一些材料。我们的主要的明星产品就是这玩意儿，叫 Shockbite。它就是一种非常简单但是有效的可以让你自己DIY 维修水管的一个工具。但是除了这个以外，我们还需要它专门配套的一个deburring tool， 但是它也是一个限位装置，但是非常好用的。只要把管道的一头插到里面去，你就能知道具体可以把它的位置限定在哪里。所以我们还需要一支 Sharpie， 用来在管线上确定位置。但是我今天没有找到专门的 deburring tool， 所以我到时候就是准备用这个utility knife， 把那个铜管的内圈和外圈都给它修的稍微平整一点，不然的话，即使有了这个维修工具 Shockbite 也是没有用的。最后我们就需要一把卷尺，我们要量2个英寸 2 inches， 然后我们要把那个管线给弄断，让它有一个2个 inch 的 gap， 最后再把这个接上去就行了。至于怎么来切管子的话，我推荐是用一个这种比较 compact， 它是大小比较小，在比较紧的地方也可以，在比较狭窄的地方也可以使用的这个 pipe cutter， 这个是专门用来割铜管的。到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塑料管也可以吧？塑料管一般就是用那种大钳子一样的那种 cutter，但这个肯定也可以这个可以，这肯定割得了塑料管它这里面是有一个这个刀片在这里。你当心手。这个没有那么快的，因为如果非常快的话，铜管上去一下，它马上就钝掉了。它没有很快，它只是很硬而已。
好，现在就是这样，我们开始下一步。下一步的话，也就是第一步，我们必须把家里的主水阀关掉，因为我们在维修的时候，虽然它比焊接的有一个优点是它可以在管道里有水的情况下进行，但是我们不希望管道里有大量的水喷出来，所以我们第一步是要把家里的主水阀关掉，然后用水龙头把水先能尽量放空。对，关。这是我们家的主水阀。对。哦，对，这是水表。先把它关上。这可能要过一段时间了。它只是把它的 pressure 给去掉，对不对？所以里面还是会有点水在。管线里还是就会残留有水的，它只是把它的 pressure 给去掉。在这里标记一个2个英寸的一段，尽量把这个漏水的位置涵盖住，涵盖在它中间。差不多就是这边是这个。然后这边是这，差不多吧？差不多，对，对不对？差不多，这里和这个刀片对齐。然后它的方向是，要是往这个方向。往前，对。这样。对。水又追出来一些啊。对。切断了吗？切断了，其实已经断了。好。我看到已经断开了。是的。然后把这个 ，OK， 这段切的不错哦，感觉。好。接下去我们把这段也要 remove 掉，看到没有？咔，进去。好。然后我们来转它，转。好 ，OK。好，我们仔细看一下这段切下来的这个。对，我们看一下问题在哪。你可以看到，它这个锈，它这个腐蚀已经腐蚀到管道的内壁了，看到没有？是的，已经穿了。对，已经穿了。管道已经穿透了。所以这里才会开始漏水出来。对，还好我们发现的早。要是直接飙水的话就很麻烦了。非常常见的 copper pipe failing。你看我这里也切了一小段，你看它这里也有。是的，差不多。好，接下来呢？接下来一步就是 deburr， 就是我们所说的，因为虽然用这个可以切出非常干净的切口，对，但是它的管道的外侧和内侧，都会有比较锋利的口子，90度的直角口子，我们需要把它给打磨一下，对，给切掉一层，切掉一层的话，一般来说是有专门的工具，但我今天在 Hardware Store 没有找到，所以我们就试着用 Utility Knife 来做这个工作。好的，就是刮一层，把它的那个比较锋利的口子给刮。你刮那一边看得会清楚，可以看到你的洞啊，就是你的手在打圈圈。对啊，就是这样子。这是内部，外部的话，别人会拿锉刀啊之类的东西比较多，但是我们这里正好有他们有它
的工具。这个既是一个限位的工具，也是一个它号称可以 debur 它的外部。我们来试一下啊。所以我得出一个结论是在欧美家里有个 workshop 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啊。是啊，我们这个管道是 half inch 对吧？对，就是半英寸的。对，半英寸的在这里。所以按照他的说法，就是把它弄上去，然后再这样撸啊撸啊撸，你就可以起到debur这个外侧的效果。啊。老公，这个看样子这些也快了哦，到时候肯定需要买长的管线，然后把这些也坏了吗？到时候把整根管子都换掉。整根管子，但是到这里就奇了怪了，从这里开始就好了，就是这一段。说明那里比较 humid 呀，冬天的时候，或者说那边那个就比较湿润呀。对啊，是的，那说明这是，但是那边还没漏，看上去没有这个这么严重啊，那边只是一点一点的。等它漏了再说，不要说。我们得去准备好这种长管子了，到时候肯定得换。你看它的好处是，它不仅可以debur，它还可以限位。你把它穿进来之后，你只要在这里画一个标记，是吧？在这里画个标记。待会儿我们要把那个装上去的话，就是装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好的。非常的方便。好的。这个对，我要的就是这玩意儿。这个需要把它再弄得更 smooth 一点而越 smooth， 它这个 sharp bite 就能持续效果越好，是吧？更持久吧，不然的话就容易坏。现在接下来这一步就是最后一步了，就是把它给安装上去。它有2头，这头是可以滑动进去。我们只要把它，Oops， 你确定吗？你看清楚哦。我确定，是这样子进去。对，是这样子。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把这头，还记得刚才我们做的标记吗？我们这头要把它对到这个标记的地方。好。OK， 好，这样就到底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这头再往回退一点。用它附带的一个工具，这样可以把它里面的那个卡口给暂时的松开。对，这样子的话，它就应该能往外退一些，退到刚才我们标记的那个位置。行吗？我觉得就先这样试试看吧。那是不是要把水阀打开呢？是的，稍微等一下啊。好了。安装过程就是这么简单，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效果，看一下它会不会漏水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是水表在那疯狂转的声音，是吧？水表在转的声音。水阀重新打开了，我们把那个，因为我们这个坏掉的是热水管，我们现在把热水开着一段时间，看一下它那里会不会有渗水或者漏水的问题。如果没有发现相关的问题的话，这次维修就相当于大功告成了啊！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基本确定它安装的非常成功，而且漏水的情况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应该属于是
Quick Fix Code Approved and Plumber Free。Code Approve 是 approve， 但是是这样子的，and reasonable price， 主要是没有请 plumber。这个 SharkBite 一个也大概就10几块钱的，10几刀对吧？对，但是还有一些常用的工具，因为我们之前没有，所以我今天去买了一个。这个以后肯定要继续用的。工具这个东西，问题是这样子的啊，就是如果你是非常 old school 的 plumber 的话，或者是哪怕连我自己也认为用焊接的方法是更好的。但是焊接也有焊接的问题。如果像这种横向放置的水管，有很多震动的话，这种焊锡就比较容易出问题。对。但是它这里面是用2个密封圈，2个 O-ring 的话，就抗震动能力就比较强。是的。但是它也有它的问题，因为它毕竟不是一整个金属的一个完全的焊接起来的结构，对，所以它也有可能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。但是好在，因为这个是在我们平时就可以随时手能够到，可以很轻易的 service 到的地方，而不是在墙壁后面，一些看不见的地方，所以在这个位置放一个 SharkBite， 我是没有任何意见的。这个已经属于是非常容易检查和修的地方，修理的位置，对吧？OK， 最后一步我们把这个 insulation 再挂上去，再挂上去。其实理论上，从理论上来说，是需要接一根铜线来作为接地的，从这端连接到这端，因为它本身内部结构里面是没有金属的硬连接的，它是通过密封圈来连接的。但是实际情况是在那个角落里面，已经接地线已经没有了，如果有也是没有了。在那个角落里面已经有接地了，这一端已经有接地了。这一端的接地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应该有接地吧？没有吧？有啊，这里是这2个水龙头是连着洗衣机和烘干机的，是连着洗衣机的。洗衣机是肯定有接地的。对，那个东西就是对。对啊，是的。洗衣机是肯定有接地的。所以问题不大。但是如果你要非常纠结的话，最好还是拉一根铜线在两边，从这头拉到这头，把它在那个从电路上来说让它能够导电，这样子的话它就可以继续 function 做一个接地的作用。所以新房子那些塑料 PVC 管，所以它的接地线是走另外的线路是吧？对，是这种老房子一般有的房子是就是通过铜管做接地线，通过水管来接地的话，也是一般是 secondary 的。不是 primary 的，primary 不会通过水管的，因为有的房子水管毕竟都不是金属的。对，是，尤其是新造的房子，现在都用 PVC 管了嘛。是的，对吧？我觉得还是比较成功的，我们就静观其变吧，再过几天看看它还会不会再有漏水之类的情况发生。如果没有的话就 OK 了，这个就算 OK 了。我觉得最幸运的事情是，还好我们发现的早。对，我们发现的比较及时。没有造成太大的问题或者损失。是的。最后我们把这个装回去。